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望廉，现在欢迎大家收看《民意交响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民意交响曲，我是主持人蔡小君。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要带大家来探讨我们的疫苗纾困还有振兴的疫情后疫情时代的民生问题，为您邀请到三位议座来到节目现场哦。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的市议员郑凯琳郑议座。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议座好。第二位呢是我们的庄荣清庄议座。主持人好，各位乡亲大家好。主席好。第三位呢是我们的张渊祥张议座。主持人好，各位乡亲大家好。议座好。一开始呢要先带大家来看，就是我们的新冠肺炎疫情虽然趋缓，不过九月份到来我们的各级学校开学，那在市议会呢就很多议座就是非常为民众来争取哦，这学生都还没有打疫苗，这样开学这样安全吗？所以就要求市政府一定要想办法赶快争取更多的疫苗都给基隆市民来试打，我们快来看看。新冠肺炎疫情虽然趋缓，不过面临到九月份各级学校即将开学，学生还没有施打疫苗，以及64岁以下各年龄层民众仍然没有足够疫苗接种，甚至造成不同世代争着打疫苗等问题。基隆市议会议员们非常关心，要求市长林佑昌要想办法积极向中央争取更多疫苗，让基隆市民施打。还没有打疫苗的民众，是人心惶惶，是提心吊胆。尤其这一些年轻人，他可能是家庭目前的经济主力，上班他可能要抚养他的父母，他可能要照顾他的小孩，更应该来施打疫苗。今天如果说我们台湾疫苗够的话，我想就绝对没有这个大家挤破头要去打疫苗。20几岁到50几岁的，这每天生活就活在一个恐惧的生活里面，为什么？因为他们不是搭公车去转铁路，不是搭铁路去转捷运，每天像沙丁鱼一样这样慢挤。市长，这是咱良心劣迹。到底我们这些疫苗它的防护力，我们市民应该在什么时间能打到第二剂？中央看能不能够说服中央的一个真的回头是岸啊！我是觉得说，怎么样赶快去跟国际争取疫苗，能够真正能够有防护。我们不要在中央政府对于疫苗政策不公开、不透明，然后采购不足，说了一个大谎，然后我们地方政府再替他想办法圆谎。不过，对于基隆市民没有足够疫苗可以接种的问题，也有议员为市长和中央缓颊，提醒大家哈，就是，买疫苗哈。不是到巷子口去买大灯片哦，你走去那边呢，你别被这边水的污啊呢，好像不是这样。市长林佑昌也做出回应，年轻人的部分哦，那就是你疫苗的量哦要够，那现在就是已经打到38岁，哦，那我想这个大家关心的疫苗的量的问题，我想不需要我们在这个地方讨论。这个每天电视上或者是包括立法院每天都在讲这些事情，所以我想中央政府也一直在努力去取得疫苗，我想这部分当然我们还是会反映好我们基隆市议会大家的一个急切的这个心情，那我想这部分中央政府也在努力，那只要疫苗进来这个我相信就会持续的往下面来做施打。好，谢谢。最后基隆市议会也做成决议，要求基隆市政府向中央反映基隆市民对于接种疫苗的需求以及接种的对象和期程务必公开透明。目前中央在疫苗政策相当的混乱，建请市府向中央反映需将购买疫苗及接种对象流程顺序等规定务必公开透明，却清楚的说明，避免产生数位落差，其中也包括第二剂的施打，尤其不可浪费得来不易的残剂疫苗。
哎，真的哎，其实民间对接种疫苗有各式各样的声音哦。相信在座的议座都有接到民众的心声。我们要先请教郑凯琳郑议座，哎，这个民众接种疫苗各种声音，要怎么样来安全防疫啊？真的哦，真的，为什么我们的疫苗会不够？我们从台湾，我们从一开始，我们防疫是从超前，但是变成落后了。在五月份的时候，真的是一直往下滑，我们的那个防疫措施一直往下滑，说什么超前部署什么的。哎，那为什么我们的疫苗在哪里？我们现在为什么会产生这些种种的问题？就是因为疫苗不够嘛。那为什么会疫苗不够？你政府所说的超前部署，你之前所购买的有没有在提早购买？有没有提早准备？这些问题现在都慢慢的衍生出来了。在彭博全球防疫韧性排行榜里面，我们甚至已经排到第四十名了。这是第四十名，从所以我们的接种率是非常的落后，真的是搞不清楚政府所说的超前部署，它的超前部署是怎么样的超前法。而且许多欧美国家在去年在疫情肆虐啊疫情的时候，死亡率都这么超高的时候，他们现在因为疫苗接种率够高，现在已经都恢复了他们的正常的社交生活啦，或者可以去看观看比赛啦，球场的比赛什么的活动，社交生活圈都已经正常了。但是我反观我们呢，就是因为我们的疫苗的覆盖率不够，所以我们现在非常希望说赶快能够找出真正的原因，赶快来购买疫苗。甚至所有的大家民众，大家都在说，我们所缴纳的税去买的疫苗在哪里？这些疫苗在哪里？我们真的是无从回应，也无从得知。所以希望说哈，我们的疫苗的覆盖率能够赶快超前部署，好，能够该进来的疫苗、该买的疫苗，我们赶快来去准备。是，就是要让到大家所有的人接种率都可以提升。是，那当然施打类别这方面也让大家非常的关注。我们要请教主席哦，针对这一次的这个疫苗的施打类别，是不是也有很多很奇怪的现象出现？我想从这个新冠疫情发生到现在，我们一直提到的，刚才我们郑议所提的，政府时常讲，超前部署，有政府会做事，请安心。那以目前来讲，真的民众没办法安心，哦，像以采购疫苗的这个剂量，哦，我们从开始，哦，从这个 AZ 我们政府采购了1000万剂，莫德纳505万 ，COVAX 平台476，那加上今年采购的3600万的莫德纳，包括明年后年，所以今年有再增加100万剂的莫德纳的疫苗，那总共政府采购的是2081万剂，2081万剂。那以我们邻近的韩国，总共人口5180万的韩国，哦，它总共采购了1亿9300万剂，包括 A Z 采购了4000万剂，哦。一般这 A G 的2000万，然后 COVAX 平台2000万，总共4000万。那个 B N T 6600万，莫德纳4000万，Johnson & Johnson 700万剂，所以大概买了1亿9300万剂，大概它的人口大概4倍。据那个媒体报道，明年他们大概又买了9000万剂。那韩国在买疫苗，他们买那么多。那我们呢？我们台湾呢？我们来的疫苗，我们跟国际买疫苗大概就是2081万剂。那这样子，台湾人口2350万、57万，那结果疫苗绝对是不够。那绝对不够的情况之下，所以才造成有所谓的偷打，哦，有所谓的偷打。那其实政府本来就有这个责任跟义务去买足够的疫苗，让民众来施打。而且在这个施打的顺序类别，它应该排得非常清楚，哦，从这个第一线的医务人员当然是第一类要优先施打，但是就国外先进国家都是从年长的一直下来，哦，就以我90、85就这样慢慢排下来，那我们不是，我们类别分得非常的复杂，
分成那么多非常复杂，尤其第二类最引起人家诟病的就是，从刚开始的大概九万剂，中央跟地方的第二类的防疫人员啊，那结果就是现在膨胀到27万，已经增加了足足增加了18万。那18万这些中央跟地方的所谓防疫人员，我们也不知道到底是谁。以我们议会来讲的话，很多同仁都到目前为止也还没打疫苗，啊，所以在这边也希望说，有为的政府是把困这个复杂的事情把它简单化，那我觉得无能的政府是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我想目前采购疫苗方面的就是无能政府所造成大家没有疫苗可打，造成人心惶惶，所以在这边还是请中央政府对于的疫苗的采购还是要再多加强，谢谢。欸，真的是要多加强，因为大家都很关心到底能不能顺利的打完两剂疫苗，第一剂打完的，那当然还有第一剂还没有打的，我们要请袁翔来跟大家分享了，是不是有听到民众有什么样不同的心声？是，刚刚就呼应我们两位议员同仁议座所说的哈。无能的政府把这个疫苗的事情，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我觉得不止复杂化，这把这个疫苗的事情，就国人的健康的事情，在整个疫情之下还在搞政治化，也就是很多的我们在采购疫苗的过程当中，到今天为止，我们都还在听到我们的执政的政府因为政治的这个意识形态来拒绝相关的有效的疫苗。这些有效疫苗甚至是国际认定的，所以透过这样的意识形态来采购疫苗耍政治的手段，我想对国人同胞来讲，这是拿国人同胞的健康来威胁。我们再讲一个例子，现在很多先进的国家，我知道欧美国家尤其在美国都已经决定在讨论是否要打第三剂，而这个时候反而是这个世卫组织秘书长提出来说，拜托我们这些能够打第三剂在评估第三剂的，请不要做这样评估，停止这样的评估，因为还有很多人像台湾的民众一样连第一剂都没得打，他们在考虑打第三剂。这个时候为什么我们的政府不再去讲说这个世卫组织的秘书长他是亲共啊，或者是他是被收买？所以从前后的对照来看，我们现在这个无能的政府不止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还把国人健康的事情给政治化，这是相当不可取也不应该的事情。对，所以看到刚才议座有特别强调说，不要把这个疫苗健康的事情政治化，要带大家来看哦，这个高端疫苗开打，基隆市议会呢其实就掀起了一股波澜，因为国民党籍的议员提案要求市府必须要选择经过国际认证的疫苗开打，这样对市民来说才是最有安全保障的。我们快看看。国产高端疫苗开打，不过在基隆市议会却掀起一阵波涛，因为有国民党籍议员提案要求基隆市政府必须选择经过国际认证的疫苗给市民施打。实行这个疫苗施打期间，要注意这个安全性以及它的有效性。所以说，在情形之下呢，我想我们今天的议会是尊重个人提案人的一个表达。我想至于执行与否，那是在行政部门他们的决策权。今天高端疫苗，它到11月才能完全解盲，第二期的完全解盲，到现在时间还没到，就有总统带头来施打，啊，那这也是全世界唯一只有我们台湾干这种事。那我们应该尊重韩市议员对市政府的建议，我们都很清楚啊，这个建议大概市政府会自爱难行，所以请反对的议员也不用太紧张。我建议啊，本案就让他通过，请市政府去研议。唔免啊呢，哦，这也无无什么凶杀啦，敢无什么凶杀吗？啊，所以我是想讲，咱今仔日既然这案提出来，吼，哦，啊，咱就搁个心无完。最后，基隆市议会联席审查会还是通过这项提案。我想，所有民众心中各有一把尺。支持本土的疫苗，国产疫苗也好，支持国际认证的疫苗也好，我想我们就请行政单位好好的去研议参考办理。虽然属于对市政府的建议案没有强制的约束力，却也引起民进党基隆市议会党团的不满，退席表达抗议。
你可以看到，不管是国产的还是国际的，其实真的就是要让大家好好来思考这件事。我们想要问一下凯琳哦，是不是民众对你们来说有一些反应，一些民生的相关的议题，你们都怎么样来进行回复呢？哦，在这边啊，因为疫苗的不足哦，让很多很多人都没有如期的这样子施打第一剂哦。譬如说，很多店家，有些店家虽然现在已经市府已经有造册来让他们施打了，但是还是有些人没有登记到，因为之前造册的都是65岁以上嘛，结果他刚好是在64岁到60岁中间这一段，所以原本他是在等待造册可以去施打的，结果从那64岁开始预约了，预约登记上去以后糟糕了，他已经在等预约了，又没有造册，结果他又是登记莫德纳，我们的莫德纳又在缺疫苗在不足当中，所以他等到现在他还没有施打第一剂。可是我真的是要呼吁我们市政府啊，或者执政党中央政府哦，他是在市场的一个店家，但是而且是群众人群最多的聚集的一个地方，但是他自己本身都还没有施打这个疫苗，所以他也非常紧张的一直来我们服务处询问说可不可以带他去登记残疾啦或怎么样，所以我们有很多医院店家医院呐哈啊施打疫苗的地方，我们都带他去协助他登记，看能不能让他提早施打，所以我觉得说这不只是他一个人的问题，还有很多店家的这些人员以及甚至我们青壮年朋友都有这个的问题，所以我希望说哈，执政党你真的是要需要多多的思考，而且甚至我还有一个状况就是现在安亲班已经开始开学了，安亲班的老师有之前补教业，他们都有施打疫苗，但是安亲班的攻读生，这些攻读生他是没有当初是没有在造册的名单里面的，现在开始变成还没有施打疫苗的，每一个礼拜都要做一次快筛。那请问政府机关们，这个快筛费用是由攻读生自己负担，还是由我们的雇主负担，还是政府机关？你是因为你执政党，你没有给我疫苗施打，不是我不去施打疫苗哎，还是你政府要来负担？所以这个真的是值得为这些攻读生哈，这些弱势群组里面的族群的人哈，我们应该要来思考一下，他的快筛费用是不是因为他没有施打疫苗，所以必须做这个快筛？这些东西都是要变成全部的事情都衍生出来了，所以还是呼吁疫苗赶快进来，执政党我们中央政府或者是指挥中心，在不管怎么样你还是要把疫苗产生出来，而且是要国际认证的疫苗。好，我们多数国人不是不认同国产的疫苗，只是认为说你必须要有三期认证嘛，你今天只是二期认证都还没有过，你如果三期认证都过的话，我们一定绝对通通都支持我们国产疫苗，我们也绝对支持，所以这个部分希望说疫苗赶快让足够化来进入国内，让我们所有的民众都能够安全无虞的打到疫苗。是，就是要安全快速的打到疫苗，这个是重点。因为民众其实一预约登记嘛，还没有打到，民众他其实可以登记自己想要打的疫苗。那当然就会衍生出刚才的一些问题，像是快筛，那费用的问题到底是谁出呢？像这样的一些基础的民生问题，其实的确要大家好好来思考一下。那要请教我们的主席，是不是有听到不一样的民众声音？我想从新冠疫情到现在为止，我想在台湾的乱象一堆。就是因为疫苗的不够，所以造成很多乱象，尤其提前打的叫偷打，好像对于整个这个掩饰说疫苗的不足，那我想这个国际认证的疫苗到目前为止大概有7种，我们希望说民众能够打到国际认证的疫苗，最重要是它的这个效这个保护率是足够的。所以很多先进国家都是买了很多的疫苗供他的国民来选择施打，那反观台湾，我们没有足够的疫苗，只能有一种打一种。我想
全世界先进的，包括我们旁边的韩国、日本、新加坡，韩国、日本，他们都是刚开始哦，疫情发生的，他们发现金纾困，然后呢，疫苗足够的疫苗都是国际认证的疫苗，供民众来选择，你要打 BNT 也好，要打莫德纳也好，要打 AZ 的也好，包括打中生中生都可以，由民众来选择。那台湾，我们号称是全世界健保做得最好的，是大概是可能是前两名。那在亚洲，我们号称是医疗水平最高的。结果反观跟邻近的日本、韩国、新加坡，我们没得跟他比啊。所以说，整个这种乱象，就是因为我们疫苗采购的不足嘛。很多先进国家，因为很多民众可能对疫苗他有排斥，不打，说拜托他的民众去打疫苗。像美国有乐透100万奖金可以抽，像香港有房子大概价值3800万可以抽奖，对不对？很多又是发现金，那是发奖品，都是鼓励来拜托你，拜托你们来打，因为一定要有覆盖力，完整的覆盖力才能遏阻这个新冠疫情的再次的蔓延。所以以新加坡来讲，他现在已经要打这个。打那个12岁以上的，他好像大概有26个，全新加坡有26个点，可以让12岁到18岁的民众可以的那个青少年可以去打，也是一直拜托。那我们要打疫苗没有疫苗，我们要选择疫苗没有疫苗，那就搞一个意愿登记。那所以刚才提到莫德纳，大概要打莫德纳大概有400万。那结果没有莫德纳，要打 AG 的也没有 AG， 那结果只能选择高端、哦，那我们希望说大家都能够打认证的疫苗，哦，那以一个疫苗的真正产生，哦，真正它有一期、二期、三期、四期，哦，当然这个疫情发生了，当然大家都在研发这个疫苗，哦，希望说都有本土疫苗，这个是没有错。那第二个就是，跟国际药厂有认证的代工的疫苗，第三个就是买国际认证的疫苗，就三种，自己研发，然后代工，那不然就是采购，就是三种。那我们就是更加不一样， AZ 要我们代工，我们说量太大，我们没办法做。那我们是号称全世界我们的健保是做得最好的，我们是亚洲在医疗水平方面我们是第一名的，结果3亿剂的疫苗我们没办法做，所以这个 A 剂的代工就跑到泰国去了，我们比泰国强太多了吧？啊，所以说我一直觉得说这个疫苗的采购的乱象，就是显示说目前这整个中央政府，包括疫情指挥中心的无能啊，的无能。如果说以我们大家都有在外面上班过，如果说我们是一个采购主管，类似像买这个疫苗。哪时候来不知道，哦，要来多少不知道，买多少钱不能讲，机密。如果在私人公司上班，这种早就被 fire 了，早就被解雇了，早就被炒鱿鱼了，哦，所以说我是觉得说，现在唯一能够解决的，让民众不要那么恐慌，让民众不要那么提心吊胆。年长的有些打了第一剂、第二剂还没打，有些年轻人连第一剂都还没打，那我们目前的疫苗覆盖率大概是40%，离先进国家，目前媒体报道有打过两剂的国家，全世界20名以内的，第一名打了81%二剂哦，第20名的打了60%覆盖率，二剂的覆盖率，那我们台湾目前只有一剂是40%。那二剂的话是个位数，所以明显的显示疫苗的不足，所以政府还是应该在尽量多采购一些疫苗。那还好说有慈济、有鸿海、有台积电买了 BNT 1500万剂，听说媒体报道也说8月底9月初要来台湾，大概有150万剂哦。那在这边也特别要感谢我们慈济啦、鸿海啦，还有台积电。因为政府的采购疫苗不力，然后有民间企业跟宗教团体跳出来，所以也借这个机会感谢
我们这三个团体，也希望说这些疫苗进来以后，让所有民众能够很快的能够来打到疫苗。那不够的部分，还是要再请中央政府对于采购疫苗的部分，还是要加把劲，让民众都可以打到疫苗，让民众有更多选择疫苗的机会。谢谢。有多的人的选择，然后重点是全面都要打到疫苗，而且要两剂以上。我们要请院长来说一下，民众你有没有接触到什么不一样的心声？刚刚提到这疫情的乱象，其实都来自于人为。疫情的产生起源，我们都已经没去讲究了。但有为的政府，我们在坊间出现了很多名词，所谓顺时钟、逆时钟、等时钟、住时钟。什么叫顺时钟？当时我们做口罩，有口罩工厂，你想想看，那时候的口罩被管制，然后价钱，你想想看，比现在还要贵。何必管制？现在不是越来越多，口罩根本就是供过于求的状况。回想起来，逆时钟，我们讲我们基隆市就反反复复了。我们基隆市一开始顺时钟，我们这个用身份类别来打疫苗，后来这个市长就说，那我们帮年长的这个收集起来，我们自己来打疫苗。这就顺跟逆当中会造成一个现象。别的县市有残剂可以打，基隆市没有残剂。但基隆市等到下放给诊所可以打的时候，市长又要逆时钟，我说我要收回来自己打，又没有残剂可以排，所以很多年轻朋友打不到疫苗就等时钟。现在高端出来没有经过第三期验证，打完了之后确实有人因为打疫苗而产生很严重的后果，是不是疫苗造成的？我们现在也在等中央的疫情中心或者相关单位给我们做公开的一个说明，这不就是打完了注射之后注时钟吗？所以疫情的乱象还有许多是自己呢关在台湾里面得不到方法，然后自圆其说。像今天我们说 BNT 要进来了，说这一批辉瑞的是从土耳其抢过来的，而执政单位就说哦，这是我们跟这个企业的合作，跟这些要捐赠企业的时候，他告知我们，我们努力的透过外交关系去把它抢回来。这种自圆其说，往自己脸上这个来贴金的这种做法，实在是，我觉得这样的政府真的是让民众非常非常的心寒。真的，就看到疫苗让大家各界有不同的声音、不同的解读。那最终还是希望市府、政府，我们的政府可以加把劲，来争取到更多的疫苗。主席，主任，我再补充哈，我想这个疫苗这个报道说八月底或九月初要进来嘛，所以在这边也请我们中央政府疫情指挥中心能够针对 BNT 要进来的部分，是不是让开放给民众来预约登记，意愿登记，然后预约来施打，哦，我想这样子才不会让民众更恐慌。那另外对于整个疫苗的施打，我们也希望说从年长开始，哦，都是有照明册，那因为到65岁就开始不照明册，所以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双轨并进，一方面可以开放网络预约来登记来施打，预约登记，那一方面年长者这些到65岁，我想64岁、63岁也应该要照册，我们双轨并进，让没有去预约的，他按照他的年龄层，他可以打得到；那年轻朋友，他可以按照他的预约方式，他也可以打到。这才会让民众能够来安心嘛。所以我补充这一点，谢谢。是，就是没有办法预约的民众，是不是要想办法来帮助他们来照册，解决他们打不到疫苗的问题？这也是大家要用心一点的。那说到疫苗不足，那民众想要打，那当然还有带到的民生问题，就要带大家来看，就是疫情趋缓，各行各业的经济都受到了重大的打击。中央政府决定要发振兴5倍券，不过基隆市议员对于到底要直接发券，还是要换成现金发给市民用，其实都有不同的声音及看法，我们快来看看。疫情虽然趋缓，但是各行各业的经济都遭受到重大冲击。中央政府决定发放振兴5倍券，不过有基隆市议员认为应该要转换成现金发放给市民使用，对于基层民众才有帮助。像了看妈店，透早大家手沾滴滴，啊，你要叫伊安那收，无可能。庙口
诶，这个小吃，大家手拢油辣辣，伊嘛无要收，安尼对因来讲一点仔帮忙都无。所以我建议吼，基隆市的振兴券，我们可以去跟银行换现金出来用。你现在五倍券、振兴券，你照顾到小额的摊商吗？照顾不到啊！你看像卖什么双胞胎啦、串冰200块的，你又不找零，你有照顾到小额摊商？你有注意到他们的感受吗？看会到，吃袂到。市长你也说，好的政策啊，转个弯也没有关系啊。那请行政院再转个弯，直接发现金更好，好不好？希望市长能够转班啊，转发出我们的声音，希望能够改现金。因为刚才我讲的，不要换了一个位置啊，换了一个脑袋。那希望呢，可以跟随呢我们许财利市长的脚步，那普发现金，苦民所苦哦。那当然呢，中央有中央他的决定。但是呢，市政府有我们也有我们自己的决定呢、啊，所以我们决定说普发现金。好，市长，那这边呢，要再拜托您了。但是也有市议员认为，中央政府用心良苦，振兴五倍券和用现金纾困是不一样的。振兴券就是希望民众可以把五倍券留在台湾消费用，提振国内各行各业的经济。我们的执政的政府，那么就拿出振兴券。经过人民的手，在半年之内要把它花下去，把它用完，这是振兴，这就是振兴。你要普发现金就是什么？就好像在天空撒钱，在天空撒钱，钱撒下去，大家捡去，摕摕去。疫情较低，我要走来外口国外佚佗，钱开去国外。讲到白天，振兴券就是要把你这个振兴券这些5000块。就锁在用在我们台湾了，就不让你用到国外去了。五倍券叫做振兴经济，所以我个人其实也是赞成发五倍券，然后叫个豆干卤蛋，我可能只花到60到80，那我200块怎么用在小摊贩上面？所以这部分可能是不是说，市长我们这边也可以来考虑了，我们基隆市是不是有办法来提供100块面额的五倍券？来用这样子的方式刺激全国愿意来我们基隆市来去消费，因为其他的地方全部都是只能花200块。市长林佑昌表示，市政府会等其他县市先出手，看如何抢振兴五倍券的方案后，再来规划更好的优惠以及配套措施，想办法吸引本市以及其他各县市民众来基隆消费，提振基隆各行各业的买气和收入。这个振兴券大概要10月份的时候才会发下来。那我们不急的出手，我们等其他的县市有一些配套或者他们的一些加码的方案出来哈，咱爱想讲比搁较好了。哦，我们有两个目的，一个目的是让我们基隆的这些市民拿到的振兴券，哦，那个5000块能够在基隆花，那另外就是吸引其他的县市的民众来基隆消费，来基隆花。哦，所以我想，因为等到他发券的还有一段时间，哦，我们也会看看其他县市拿出来的方案怎么样，好，然后我们来做更好的一个规划。议长蔡旺廉也决议要求市政府应该密切注意中央要推出五倍券的方案，并且及早规划如何吸引消费，来提升基隆各行各业的经济。振兴五倍券的政策是否应密切注意相关的方案，及早规划本市配套措施及扩大使用范围，希望能带动民间消费最大的效益，并加强振兴本市经济的力道。欸，真的就是要提升各行各业的经济力哦。但是其实民众有苦不堪言的心声，我要请三位议座，先请凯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很多民众，是不是有民众对你们陈情，没有薪水之类的？你们怎么样帮他们呢？好的。首先是疫苗的不足，现在又是纾困的不圆满，接下来又有五倍券、现金券的一些疑虑，所以这个部分呢，在我接到的一些服务案件里面，非常苦不堪言的这些，例如说青壮年的年轻朋友们，
哦，他现在的年轻朋友大部分都是斜杠工作者嘛，这样子的工作环境里面，因为他的斜杠是因为他早上有可能在学校接课，哦，下午可能去健身房担任教练，晚上再去一些运动班，哦，上个课程什么的，结果变成说他这些课程他都无法上课的时候，其实他是没有收入的，哦，没有收入以后变成说，哎，他想去申请纾困，但是所有的纾困补助方案里面没有一个适合他可以去申请的。我们服务处接到这个案件是非常的多哈，虽然后来这个部分学校老师、社团老师已经可以发放了，但是只有他授课终点费的60%而已，所以这对他们来讲是真的是不敷使用，而且真的是不够，无法照顾说啊自己或者是自己的家庭，或者甚至他的小孩啊、长者什么的，所以这些部分哦，真的是我们政府应该要想想更多的办法，好让这一些斜杠工作者能够有更多的方案来协助他们啊，例如说最近又有我们经济部所发放的店家市场摊贩、市场小吃啊、小吃家、店家服务、商业服务类的这一些的经济部的一个补助方案，结果我们上网去到各个店家去访视一下以后，跟他们宣导以后，他们竟然第一个反应是说啊，这我内欠的吼，我该买塞欠啊，我是被做啥，我也塞欠无，哎，结果我们一一的去帮他们协助他们，发现所有的店家，很多店家不知道说他其实是可以申请这个经济部的补助，所以我们赶快来协助办理哦，所以变成说哎。申请的时候，发现一个案，发现说，哎，其实这些店家他除了不知道这个方案以外，补助方案以外，也不知道说，哎，他怎么上网去处理。好，我们只能赶快协助，哎，你先到国税局好去申请什么资料，来到我们服务处，我们帮你送上网啊、上传啊去申请。这个上传申请这个部分真的是。作业有点麻烦，好，程序有点麻烦哦。我们服务处的秘书真的是，这几天都在加班进行当中哈。甚至我希望说，如果说还没有申请到这个经济部补助方案的店家，赶快来询问一下。好，真的是一个40000块不无小补啦，因为很多店家真的是没有生意可做了，都是在休业当半休业当中哦。如果说有这个补助的话，我们真的可以赶快来协助这一个方案的领取。对，所以可以看到很多民众在纾困的部分其实都还没有解决，但是振兴已经要来了。我们要请主席，是不是有听到不一样的声音？好，我想这个从疫情发生到现在，我想很多先进国家，它对于整个纾困，它都是发现金。不管是美国，不管是英国、德国、日本、韩国、新加坡，就每一个国家都是发现金。那我是觉得我们政府把这个纾困跟振兴给它搞在一起，我想目前应该是纾困是最重要，因为疫情的关系，百工百业真的影响非常之大，很多几乎没有上班的，或是在放无薪假，哦，所以影响他生活非常非常之大，所以第一阶段我们本来现在就是一定要发放现金，比照先进的国家都是发放现金，哦。所以在这边也请我们英明的中央政府，哦，能够针对的民众所反映的，能够来发放现金，以目前为止先纾困，那未来再来振兴，哦，未来再来振兴。所以媒体的这个民调也好，消基会的民调也好，都是90%的民众都赞成，都希望说能够发放现金，尤其发放现金不可能由政府这个首长所讲的，怕他们现金会存起来，七家都不搞，被豆油糖啊扒光，所以他现在生活都非常难过的，所以每个县市的代用餐增加很多，哎，是很多民众都在领代用餐在过生活，就表示说他的生活非常的困苦，他已经没有钱过正常生活了，所以他只能去哪边有代用餐可以领，他就请领
代用餐，所以在这边也借这个机会感谢很多县市有爱心的这些，不管是民间团体、店家，都来做这种发放这个爱心餐的这个措施。所以在这边还是请我们中央政府能够针对整个纾困，能够来发放现金，好让这些民众能够暂时可以解决他的民生问题。谢谢。对，真的就是要关注人民实际的生活需求，才能够降低社会议题。我们要请渊翔来跟大家分享。我也是非常赞成刚刚我们庄荣金议员所提的，要先来纾困，才来振兴。生活都过不了了，哪还讲到要去做振兴的工作？而且我认为现在政府叫做一错再错，而且知错不能改。什么叫一错再错呢？大家要记得。为什么会有第二次现在在发的五倍券？五倍券的前身叫三倍券，这不是玩游戏啊，这是民不聊生才会产生这要来振兴经济的这个事情。为什么民不聊生呢？是因为我们整个的疫情，就因为之前华航的这个事件导致疫情爆发，让民众苦受了这100多天的这样的防疫的生活，非常的辛苦，从小朋友到年长的人，甚至是感受到非常痛苦的这种生活，尤其做经济的这些小摊贩们受到非常重的影响。而纾困呢，为什么叫知错不能改？我在我们民众就跟我反映，我自己本身住在渔村，有很多渔会的会员，在去年呢，在发放这个纾困的这个金额的时候，渔会的会员拿着这个渔会的这个相关的证件去登记的时候，一人发放10000块钱。你要记得。去年同时间也有所谓的企业的，而现在渔会的我们的很多渔民朋友，因为捕鱼的时间不是一整年啊，他利用其他闲暇时间，他可能在公司兼差工作，他可能是在自己开一个小店铺，这些店铺也可以申请这个纾困的补助。结果他们去年就发现，哦，我原来渔会我只领10000块，可是我如果用我家的店铺去申请，我领更多。今年同样时间来了，同样这个事情来了，结果今年改成这样。渔会去年有领的，不用再申请了。我主动给你10000块，完了，我家的店铺可以领40000块，你给我10000块，我要去退10000才可以办40000。光这些事情就让我们民众觉得这个政府的纾困就是知错不能改。我认为应该可以比照现在我们政府不就一个非常厉害的神童吗？唐凤就可以发明10连制，就可以发明我们所谓的这个意愿调查。所以我在议会就提到，一要利用科技的技术，然后利用大数据，让大家知道，第一个，知道我们要用怎样的意愿来做纾困的这相关的申请以及身份别；第二个，有哪些产业是最惨的，要用大数据先分析出来，给予最优先的纾困跟最优先的振兴经济。所以以上我先针对应该优先纾困，不要一错再错，知错不能改。来做这个陈述，没错，就是预做的，就是要先进行的是纾困，然后再来振兴这件事。那当然，我们看到这五倍券即将上路，民众的反应又是怎么样呢？我们要请凯琳预做。是的，如果说政府一直在说五倍券等于现金，那如果是现金的话，为什么不直接发现金就好？然后说五倍券是就等于现金，那为什么还要花18亿多来印制这些五倍券？好，说五倍券是现金，为什么还要再等一个月？现在就有很多现金了嘛。好，如果说五倍券等于现金，我要求政府告诉我们国人，告诉我们所有人，现金可不可以找零？五倍券可不可以找零？你的五倍券是5000元，五千元里面有3张就是1000元，千元大钞。对我们这个说实在的，不要说别的地方了，因为我们最熟悉的庙口夜市或者是我们市场摊贩，我一个人要吃到1000元，有可能吗？有可能，我全部都打包，一直打包，它差不多要10份也才有可才会用到1000元。可是为什么不直接方便说好？你既然已经印制了，我们也接受了，也只能接受了嘛？好，是不是这1000元让我们到各市场夜市或者是摊贩小吃用的时候，直接让我们找零就好了嘛？有谁说礼券不能找零吗？我印象中好像礼券，我们在外面购现在购买礼券或者是购买什么票券，都是有找零的。为什么
这个现金券就五倍券就是不能找零，所以真的是让我们说觉得说是嫌大家不够忙嘛。好，你的意思是说我们市场这边也可以印制兑换券，但是还要让我们这个市场的管委会还要再去印制这些东西，让大家这样子换来换去的，大家都为了这个糊一口饭吃这样子努力的赚做那个认真的生活，为什么要让我们要这样子绕了一大圈，而且是我们纳税的钱绕了一大圈才可以领到这些钱？五倍券真的是等于现金吗？所以真的是希望执政党能够再思考一下，是不是直接就让我们现金五倍券就可以直接找零换现金就可以了。是，所以可以看到其实还没有脱困何来振兴呢？我们要请教主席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民间都怎么说呢？我想如果说政府要振兴就是应该我再拉回来，是应该全面性的所有的台湾民众能够注射疫苗，注射疫苗，然后再加上纾困以后，先过这一段非常这个严谨的、这非常难过的这个日子，未来就是朝向振兴的方案来做。但是你那个振兴，以目前来讲，你振兴五倍券，它的面额最少是200块，但是就正如我们刚才郑议员所提的，很多小吃店，包括很多夜市，包括很多市场摊贩，你200块可能。200块，你譬如买一些小东西，或是买个炒饭、炒面，可能就是80块，那不可能是拿这种，这个振兴券去买，所以只能拿现金，所以说在这边一般以三倍券，当去年的三倍券的方式，很多三倍券最后都跑到哪里？大卖场、百货公司。都是金额比较庞大的，一次都消费完，所以他没有办法去振兴到比较基层的这些小吃店啊，这些摊贩啊，这些店家。所以未来如果说振兴的部分是政府是应该是不是朝100块面额的这个振兴券去印，那个1000块的就不要3张，你是不是应该有100块的10张？你如果要印了。如果说要硬要振兴，那也希望说，如果说这方向振兴的方向，也不要说各县市再来加码，我想你中央能够做的，你不然你就加码到10000，或是8000，让民众一次就能拿出，而不应该由地方政府依据他的财政，他再来加码。那我们在台湾等于一国好几制。在这个财政好的这个县市，他可能县市首长加码的这个力道就比较大，经费就比较多。那如果现财政状况不好的，可能就没有这些加码的动作，那就感觉到我是生活在不同一个国家，变成一国好几制。所以希望说中央政府是不是能够再调整一下方案，把这个振兴五倍券再提高，甚至振兴八倍券。振兴十倍券，让民众真正能够可以拿到这些振兴券，能够去很多小吃店，这些小吃店，然后这个市场摊贩，大家都可以用到。我希望说能够再提升，再加码。所以就是避免一国好几制，也要真实落实，做照顾所有的各行各业。我们要请渊翔，民生的声音怎么说？一样从疫苗先讲回来，就是刚刚提到的疫情控制好就顺时钟。要去讨疫苗打不到疫苗用讨的叫逆时钟，然后我们要去逼我们住高端变成住时钟，打不到疫苗要等时钟。然后现在呢，我们遇到这个振兴的方案，就是护航高端，政府官员站在云端。什么叫站在云端呢？我要从刚刚讲一错再错，去年三倍券发生的三倍券之乱，大家记忆犹新。邮局排队的时候会不会感染到疫情？而且一排很久。开一个单一窗口，只能10分钟，用1000块换那个三倍券。10分钟的时间，大家急得要命。再来用三倍券，用线上的，用 7-Eleven， 这 7-Eleven 工读生、7-Eleven 店长们变成是百科全书一样，每个都问他怎么用、怎么用、怎么用、怎么用。我都觉得真的叫知错不能改。今年大家先不要讲五倍券怎么去花，光要去领这五倍券，一样会重蹈覆辙，发生这样子所谓知错不能改的事情。我们有那么厉害的
技术科技人员，居然也不能去了解一下到底有多少人可以使用，想使用所谓电子化的这个票券，或者是等同于我们实质这个金钱的五倍券，或者多少人不能用他想实领的，事先统计出来，不然一印刷19亿拿来用不是很好吗？19亿拿来不但伤害地球，伤害感情，伤害民间对幸福的政府的这个信任，所以相关的振兴的方案，我真的在这边呼吁我们的政府亡羊补牢，不要一错再错，知错不能改。所以可以看到，其实议座们他们的心声都非常的明确，就是纾困，然后在振兴的部分得再补强。那当然说到这一个产业转型，其实产位数位化的转型其实是势在必行。那么基隆市政府做的如何呢？那民间的声音又是怎么样？凯琳有没有听到什么类似？是，如果说真的是要开始慢慢转型，辅导这些产业能够数位化这个转型的话，似乎在现阶段似乎不是一触可及的事情哦。如果说这样子，你现阶段用振兴券，用这个五倍券，就要来希望说在这个时机点就完全使用这个产业数位化的话，那请问一下另外一个面向，这些设备这些资源。是不是你是政府要先来资助这些产业界的这些设备，是不是让他们先添购，或者是让他们有足够的设备设施来处理这些所谓的电子票券？所以这个部分不是我们不愿意现阶段马上就跟上社会的脚步，而是要一步一步来，而不是一触可及，说我现在就是要发这些电子票券，我们现在就必须这样子执行。这是很多很多店家是没有办法在这个时机点马上就可以做出来的东西。所以这个是不是政府你也要事先思考一下，要如何让这些产业界的这些店家小吃店能够来配合结合，怎样的来运用？好，这样子的话，让慢慢的一步一步来，才有可能往日后更好的那种电子数位票券这样子来做一个更好的发展。所以就是要足够的设备跟资源，这样才能够真正落实协助我们的店家。主席，我想那个数位券的部分呢，我想以去年三倍券哦，可以领取这个数位券的大概是8%。这表示说很多民众还是要拿这个实体券，那所以说有可能牵涉到，因为台湾是一个高龄化的社会，所以一些民众都长者的比较居多啊，所以拿实体券的会多，所以在这边还是希望说，数位券的部分，当然可能对于整个地球的这种冲击，可能因为有数位券就不会去浪费一些纸张啦，或者是一些树木哦。那当然这整个数位券，我想政府还是年轻人他喜欢数位券，就年轻人选择数位券，那年长的希望实体的，那就是实体的，因为还是要双轨并进哦。是，那渊翔呢？渊翔对于这个数位，我是非常赞成数位化的，在我们议会当中也不断的提，我们市政府要能够提供相关的电子档资料，而不是用所谓的纸本传统的资料。一来保护我们地球，二来数位化的资讯可以不断的公开的提供给民众来做公开的审阅。但是我以现在的执政政府来讲，这是心态的问题。最近几年我们听到很多专家的演讲，或者近期在疫情当中看到线上的演讲当中，就听到专家讲一句话，今天这个简报我这演讲讲完就没有秘密了。可是大家想想看，现在政府到处都是秘密，没有公开，怎么做数位呢？他担心数位啊，他担心数位下去之后随手一键一按就公布给大家，那不要讲产业了，光政府本身都做不好，你怎么去要求产业来做数位，这样搭不上来。再来呢，我们数位化要考虑的是现在使用的族群，如同刚刚我们两位议员所讲的，要兼顾在推动数位化的同时，也要考虑到在我们家，在我们身边这些年长者，他们有的人连手机都没有，你怎么叫他去使用数位化的物品？应该公平的去对待这些无法使用的人，然后鼓励
会用的人多去使用，而不要因噎废食，不要以为说哦，年长者不会用就不用。所以在现阶段，我们应该逐步的从政府率先做起，自己政府在行政上的数位的这些行政的手续，再来辅导产业做双向并行或多项并行的数位产业的这样的工作。是，就是要政府带头做，我们的产业进行数位化才会跟着顺利哦。最后一分钟，我们要请三位议座跟大家跟政府呼吁一下，有没有什么希望他们可以加紧努力做到的事？先从凯琳。好，因为疫情尚未还没有很疫情尚未趋缓嘛，所以哈，希望说还没打疫苗或已经打完疫苗的各位好朋友们，还是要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们，还是要多戴口罩、勤洗手哈，然后让我们跟保持着一个社交距离，这样子是对自己最好的一个照顾。对，还是不可以松懈哦，这样子大家才会有保护力。就是在这边还是要呼吁政府啊，对于整个疫苗的采购，还是要多多采购这个国际认证的这些疫苗，好，然后配合整个纾困发放现金，然后再来才能够这个振兴这些经济。所以在未来也希望说，我们政府对于整个疫苗的采购多多加强，然后纾困发放现金，那整个振兴才能真正达到振兴的目的。那在这方面也希望说，目前疫情的关系，也大家请各位乡亲大家做好这个防疫的这个一些作为，谢谢。对，就是一步一步来嘛，先解决疫苗的问题，再纾困，最后就是振兴，这样民众才会生活的安心。云翔，那疫苗采购上面应该要开大门走大路，开放所有国际认证的疫苗进来台湾，甚至到我们的企业里面，所谓的药局、诊所能够来施行疫苗的注射。而在我们的防疫上面，应该要关小门来走小路，让我们即将开学的这些学子们，还有我们家长们共同来配合，让整个疫情能够有效控制。否则我们以这么人口密集这么高的台湾这个岛国来讲，一定会受到很多的影响，大家应该心里或者在认知上都有所准备。是，非常谢谢三位议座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跟我们谈了后疫情时代的民生问题。相信这些建议呢，是政府听进去之后，我们基隆会越来越好。感谢三位议座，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接着，诺克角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撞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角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我也需要喘口气啊，我快撑不下去。1966，我是个案管理师，是来协助您规划需要的服务项目。你一个人照顾妈妈真的很需要帮助，你偶尔会需要出差，建议您可以使用喘息服务，让张妈妈到日照中心去，每次只需要负担200元就可以了。200元，这样我就不用担心我不在的时候妈妈没有人照顾，这很棒哎，谢谢。资料组吧，来，好，我问你，走，小心要小心。年前，哎妈，妈，妈怎么了？妈怎么了？哎，爸，哥，你赶快叫救护车！救护车！在1966的协助。
从赋能照护服务的协助，以及我的高血压、高血糖，都在营养师的照顾下，都一一得到了帮助。现在，我要跟我的孩子去庆祝喽。这样就好了。对啊，哇，哎，都给你算就好了。其实啊，现在生活里越来越多使用行动支付平台，那会不会以后我们出门就不用带钱包了？当然啊，现在电子金融及行动支付虽然方便，但还是有它的风险存在的。是哦，像是造假的网址及 APP， 还有网络病毒啊、密码外泄啊。这些啊都有可能造成安全上的疑虑，所以使用行动支付就像交朋友一样，要交心，不能只看表面。